在我的祖屋区楼下有这么一个告示牌，每次我出门时都会看到它。State land, enter at your own risk. 它在提醒着我们，这片土地属于政府，擅自进入则要自行负责可能的危险。让我觉得好像我住在我父亲的家。父亲告诉我，哎，你住的可是我的家。我以为我父亲的家不也是我的家吗？